后来，即卖未少个国家已经开始咧做新冠病毒的预防射了。咱台湾国产的预防射这个进度如何咧？徐律师讲，目前国内3间的药厂也是只有高端药厂咧做2期临床的试验，这国光甲联亚拢阁卡伫个1期的资料也未补件完成。也毋过，一直咧协助药厂咧研发着疫苗的各院院也是真乐观哦。讲大部分的药厂应该真紧就会当开始2期的临床试验，差不多年中就会当摕到紧急授权。新冠病毒一直变种，英国人肺脓血甲真严重，就算外国研究未影响疫苗的功效，不过国产疫苗的进度就亲像久咧扫。我个人倒不觉得这个叫卡关了，因为疫苗真正的施打它有2个非常重要的原则。第一个原则事实上是它的安全性，第2个是它的保护的效果。即马刚有各医院合作疫苗开始伫咧做第2期的试验，预计有3700个人参与，差不多5、6月完成。若国光、联亚拢卡伫咧第1期补件阶段，不过各医院认为有两间应该真紧就会当摕到第2期稳准。不过国际疫苗的功效为50%到90%拢有，国产的标准免怎定才算合格。目前的规定是至少要50%，当然是可能对民众而言，当然是越高越好。斗相共研发疫苗各医院认为2期做好、进入好的数据，上紧伫咧今年中就会当摕到授权。同时，嘛已经有国外伫咧问台湾的疫苗，对国产疫苗的进度真乐观，嘛爱大家唔免惊。